送给你的钟丢到垃圾桶，你转身离开。你说我不懂，爱有什么用？都是我活该。现在我只想要跟你拜拜，不再骗自己。现在我只想要搬到小玛丽隔壁，不用再是谁错谁对，爱到了底你进我的嘴。如果我付出你当无所谓，爱情失败到分手的罪，让我来背。女人的成全青春不能浪费，悲剧收场只要一个人狼狈。Now stop， 干脆不要那么累，我配摔到分手。安全感不够，先向前走，谁向我保守？我摔到分手，安全感不够，先向前走。原来你是高手，我摔到分手。飞鱼队跟海盗集团，我只能救一个。虽然一开始我把所有的人力调到研发部而选择了飞鱼队，但其实我根本无法对公司的雏形完全放心。我实在自欺欺人。多亏你帮我告诉了雨蝶，让雨蝶帮我做了最后的决定。所以你跟雨蝶，你最后决定怎么做？飞鱼队这次的危机，让我清楚地了解到我跟雨蝶之间的落差。就算我没有离开，到最后也有可能跟他吵得不欢而散。现在来公司专心工作反而好。经过这几天的分开与沉淀，我想我也应该调整我跟他之间的关系了。我为你跟雨蝶感到遗憾。天上死去的星星依旧在夜空闪亮，穿越千万年的光。我摔到分手。从来我的温柔，我的惆怅如烟相顾，我的安慰，我的满足也不能果腹。无法看见的花瓣飘落在何处？如果无一物，可能不是真的孤独。我为了甜蜜受了痛苦，我受了痛苦，所以领悟。最后，我的欲望，我的喜怒，我的态度，我的哀求，我的嫉妒，烫伤了皮肤。可恨的幸福，那些痛都没办法弥补。总裁，你昨天指示我们改变材质融合顺序的方向，果然没错，这是刚出来的数据。你看，误差值0。太好了，裴飞，恭喜！还有各位，恭喜你们！
要这么说，这都是大家努力得来的结果，辛苦了。Boss， 又解决了一个难题，我们现在只差一步就可以大功告成。问题是最后一个阶段，也是最困难的合金稳定系数。如果要达到标准，至少要花个10天半个月的测试跟实验，才能够找出答案。但是调节器的生产线必须在5天之内开工，工厂才能够顺利出货，否则违约的危机一样没有解决。大家好！这么热闹，开 party 吗？奶奶怎么回来都不说一声呢？我可以去机场接您吗？奶奶，长途飞行一定很辛苦。哎，我们这边公司很乱，我载你回去休息吧。我知道你们一团乱，我是仙女奶奶，所以我来帮你们解决的。阿罗，开箱。好。我有大惊喜哦！噔噔，拿着。哎，我跟你们说，这个是法国的酒糖，不要小看它是糖，它这个吃了会醉的，后劲很强的。来，一人一颗，来。所以奶奶，你觉得我们吃了这个很强后劲的酒糖之后，就可以解决这里的乱七八糟了吗？不会耶！哎呦，你提醒我了。我给你看今天的大惊喜，噔噔噔噔，这个就是前2天 Dr. King 在他的实验室里面完成的报告。你们的那个什么3D 调节器的所有的错误，通通找出来了。大惊喜吗？总裁，这里的程序数据跟我们团队前几天在实验室里做的都差不多啊。他终于成功了，太好了！现在我们只要按照上面的程序调整实验室的温度跟湿度，再重新操作几次，确定维持合金稳定性的制造环境，最慢3天，工厂就可以开始开工了。大家还在等什么？立刻执行！来，这酒糖等我们庆功再吃。对，现在交给他们照表操课就好了。歇一会儿，来观吃糖糖，奶奶，你怎么得到这份报告了？奶奶虽然老了，可是这个脸蛋儿还是蛮漂亮的，所以我出面当然就可以啦。海飞呀，Dr. King 啊，说要你打电话给他，很严重，立刻。来，吃糖。我热了。哦，那我自己吃了啊。海飞，你找我？Dr. King 跟我说，这份报告里面其中一个数据有被篡改过，是错的。怎么可能？这份资料是 Dr. King 实验室的首席助理 Lisa 给我的啊，难道说是他改的？我不懂他为什么要这样做哎。我打给他。我已经打过电话了，这个号码现在是空号。Dr. King 跟我说 ，Lisa 前阵子连离职手续都没有办，就已经没有来上班了，还搬了家，现在根本找不到人。怎么会这样？你不觉得这整件事情很巧吗？尤其是唯一可以跟你对质的人不见了。难道你怀疑数据是我改的？当初是你跟我说，知道这份专利报告的人只有你跟我，所以排除了同行陷害的可能。而 Lisa 也只是过个手，帮 Dr. King 把这份报告 email 给你。
我实在想不出他有任何理由要摆我们公司一套，所以你就怀疑我？海飞，我们认识这么久，不仅是好朋友，也是工作上的好伙伴。我是怎样尽心尽力为公司付出，你不是不知道。这件事我是受害者耶，我比任何人都更想知道为什么数据被改了。可是你们怎么可以因为都找不到 Lisa 就全怪我？我承认我的确有错，可是我唯一的疏忽是在产品最终测试完成之前就跟许多下游厂商填了订单。可是那时候我最需要有一个人跟我一起为公司下半年度营收讨论的时候，你在哪里？你忙着当阿飞教练。算了，是我自找的，是我辜负了你的信任。可是 Dr. King 他怀疑我无所谓，就你高海飞，你不可以。也许是我误会你了，其实我也没有什么资格怪你，最该反省的是我。身为总裁，公司不管发生什么事情，我都应该连带承担。现在既然危机解除了，这件事我也就暂不追究了。那你还会怀疑我吗？奶奶终于回来了。我爸前2天也旅行回来，一直念着说想跟奶奶一起吃饭，不如等一下打个电话给佣人，请他做晚餐，然后下班后你跟奶奶一起过来，我们可以好好叙叙旧。Fiona， 哎呦，叙旧不急，我们有的是时间呐。倒是现在呢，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那个市长杯啊，好像只剩下5天了哦。天上死去的星星依旧在夜空闪亮，穿越千万年的光。我摔到分手 ，And I gave you all my love, yeah. 换个你再说。奶奶终于回来了。我爸前2天也旅行回来，一直念着说想跟奶奶一起吃饭，不如等一下打个电话给佣人，请他做晚餐，然后下班后你跟奶奶一起过来，我们可以好好叙叙旧。Fiona， 哎呦，叙旧不急，我们有的是时间呐。倒是现在呢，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那个市长杯啊，好像只剩下5天了哦。奶，你真太了解我。哎呀，走吧。快追！你不要让他开车啊！哦，毛毛躁躁的，都几岁了。菲奥娜，来跟奶奶坐坐。哎，菲奥娜，你是个好女孩。奶奶也一直知道你对海飞的心意。
是，你为了要让海飞回到公司，这一次冒的风险也太大了吧？你差一点害公司要赔偿大笔的违约金哦。你这样做对吗？爱情啊，会使人变美丽，也会让人变丑陋。你是一个聪明能干又漂亮的女孩，心美，世界就美。奶奶希望你的心啊，因为爱情而变得更美丽哦，啊，懂吗？老板，我知道你这一路上都很安静，一定是因为近乡情怯。不知道等一下你遇到你的小美人鱼，第一句话要说什么？都怪老天爷啊，真的是很残忍呢，这样捉弄你们之间的命运。不过，经过一连串的考验，连奶奶都被你们那深厚的、纠结的、锥心刺骨的爱情给感动。我相信雨过，接下来就是天晴了。阿飞教练，你就放手，勇敢去爱吧。老板，你也真是的，一声不响就走了，害我在这边感人肺腑演那么久，车门也不关，冷气都不冷了啦。车子哪那么大台？小妹不要抢走了！快！快啊，一磊！小蜜手受伤了，快带小蜜跑进去！快到了！加油！小妹帮你到了，快到了！快点！53.64。我记得阿浪在泳协的最佳纪录是53.18，也就是说，鱼雷还差0.4秒。对不起，我让你失望。为什么在短短几秒距离，我就觉得那么远？差不到0.5秒。到底还有什么方法可以让鱼雷逼出它的潜力？该试的都试了，小蜜也受伤了，也让阿浪亲小蜜了。啊，还是我们请真的阿浪来亲小蜜啊？说什么？冷静，他开玩笑的，这烂招不会有。还玩啊？都没有时间练习了。雨蝶姐，真的没有办法了啦，难不成放一只鲨鱼在鱼雷后面追吗？好罗珊珊，这个脑袋终于有用了，在生死存亡之际。喷出了肾上腺素，绝对可以让一垒游得比鱼雷还快。到时候别说阿浪的记录，说不定他可以打破全运会的记录。一磊，你要试试看吗？给鲨鱼追一次就好。何助教，教练！原来我不在的时候，你都是这样吗？一磊，你的问题其实很简单，你根本没有好好利用你的肺活量。你一定要在入水跟转身的时候逼出最长潜泳距离，你才有胜算和阿浪一较高下。教练，那我呢？说我转身的时候要用全部的力量，可是我一直找不到我的平衡点。教练，还有我用你的方法练立定跳远，我腿部的爆发力真的增加了，但是我划水时常跟不上，怎么办？教练，我这个手势入水是对的吗？是要手指紧贴在一起入水，还是一直分开入水比较好？你不要急，一个一个来。鱿鱼。就是我活该，现在我只想要跟你拜拜，不再骗自己。现在我只想要搬到圣玛丽隔壁，不用再是谁错谁对，
加油！到了底，你进我嘴。只问我付出，你当无所谓。爱情失败到分手的罪，就当我来背。女人的青春，青春不能浪费，悲剧收场，只要一个人狼狈。Now stop， 干脆不要那么累。飞鱼队听着，2秒钟自动消失。快点。哦。教练，那这次我就先不打扰了。让你笑工作还好吗？应该很忙吧？你赶快回去上班了，这边飞鱼队交给我就好。你可知道对我做过什么最残忍？就是你狠狠把我一夜之间变成了傻人，奋不顾身。对不起，让你一个人承受这一切，我到现在才知道，你是在装坚强，装无情。以后不管发生什么事，都不准你把我推开了。有我在，不要怕。恨得好的不凡。我摔到分手，换了你再说。可恶！晴空董事会的9位董事我已取得了4份同意书，我们现在就只差1张赞成票就能过半。剩下的5位既然说希望等飞鱼队市长杯成绩出来再决定。为什么最后1份同意书就这么难？这5名董事都是当年跟着学校创办人一起建立勤工高校的老臣，对学校有一份特殊的革命情感，要他们卖校地，自然会犹豫不决，这也是人之常情啊。不过，我们往好处想，这一次海涛选手集体中毒，其实已经让他们从反对卖校地转成观望的态度，但是想要寄望飞鱼队，那是痴心妄想。你不是说飞鱼队很可能会遭到禁赛的处分？怎么处分还没下来？不是只有你急啊，海涛队的黑教练比你更急。以他的性子跟手段，我想他绝不会善罢甘休的。我个人对黑教练倒是挺有信心的。万一最后事情没有按照你的计划发展，飞鱼队并没有受到禁赛处分，那怎么办？那么我还有最后一招。阿飞，我不许你像之前那样，什么压力都一个人扛。心疼光是用说的不够有诚意。哎呀，我要吃肉干啊，没空。原来肉干比我还重要。哎，这个波可棒，可是 No.1 的团购美食哎。潘朵拉去排队排了好久才买到。我跟他撸了很久，他才给我这么一包，你也一起吃吧。我比较想吃你嘴里面那个。
说真的。你以后如果公司需要你，你就回去吧。反正飞鱼队是我找你来的，海达集团才是你应该去的地方。不希望我跟飞鱼队造成你太多的负担，这样我会觉得很内疚、不安。分开的这几天，我想了很多。我终于明白，两个再相爱的人，如果因为爱必须让某一方妥协某些事情，那这样的爱就多了许多沉重的负担。雨蝶，我很抱歉，之前让你一个人承受了那么多的压力。我答应你，以后不会让你再有机会故意把我推开，也不会让你离我越来越远。我知道你一直都没有离开，你只是用不同的方式在守护我，守护飞鱼队。谢谢。你是我好不容易追回来的533，我怎么可能说走就走？况且这阵子我有看到飞鱼队的进步，证明我的533也不是省油的灯。我想，就算我没有陪着飞鱼队，你也会坚强面对，陪着他们完成训练。是啊，这么说起来，我现在可是一个金牌助教。我这么棒，难怪你从小就这么迷恋我。是啊。除了刚才你叫易磊去游给鲨鱼追那个时候除外，你很讨厌，你夸奖我一下会怎样呢？我的暴力533又出现，我要打家暴专线113。不给你打。哎，手机还我！不要！哎，小心小心，小心海呢！啊，跑了小翠。不行不行，这边小心，小心！阿洛，什么事？你今天临时要的那一份文件，海飞签好了。本来我想送去公司给你，但是奶奶叫我载她到南部找朋友，所以要麻烦你亲自跑一趟海飞家。好，我知道了。那个阿洛真是的，跟他说总裁签完拿回公司就好了吗？费小姐，还是没有找到吗？找到了。哦，费小姐，不好意思，我去接一下电话。没关系，我自己出去就好。啊，好。海飞也真是的，这么贵重的东西都不收好。何雨蝶是 PTSD 患者。哎，这就是传说中的选手村哦。哎，听学长说，因为学校经费不足，
往年市长杯都等到比赛当天，河爸才带泳队过来的。真的假的？那为什么我们今年会有经费啊？这都要感谢易磊的爸爸。大家这次移地训练的经费都是方叔叔赞助的。哇塞！一磊，你以前应该来过这里吧？我去年跟马林一起来的，不过今年换成跟你们，我比较喜欢跟你们一起来的感觉。飞鱼队通通有。谢谢方叔叔，谢谢鱼雷队长。不用闹了，闹什么？感谢鱼雷队长。哎呦，飞鱼队啊，现在还有脸来选手村啊？会不会也被害啊？下了毒的队伍，你们还敢来啊？没事啦，不要理他们，我们进去吧。不好意思，你们应该就是飞鱼队吧？是，我是这一次市长杯选手村的负责人李长青。你好。很抱歉要通知你们，我恐怕没有办法让你们入住。为什么？我们跟其他队伍一样，都是按照程序申请的，为什么不能入住？之前啊，你们和这个海涛马林鱼队的事情闹得很大，已经严重影响到其他参赛队伍的情绪。要是再发生类似的事情，那就不好了。所以我必须请你们离开。我们是无辜的。无辜？还敢说嘞？你们这种态度对我们太不公平了。大家的反应你们都看到了，万一要是又发生选手村饮食的问题，我可担待不起，请你们赶快离开吧。李先生，我没有办法跟你证明我们飞鱼队是被误会的。但我们自认行得正坐得直。目前检调单位没有任何飞鱼队直接涉案的证据，你们凭什么未审先判？如果日后证明我们飞鱼队是清白的，你愿意和我上一趟法院讨回这一刻你对飞鱼队的羞辱吗？现在是在做贼喊抓贼啊！那我们马林鱼被下毒的事件，谁来替我们讨回公道？黑教练。我能够体会你跟马林鱼队这阵子想要讨回公道、一吐怨气的心情，但在证据还没有出来之前，我们飞鱼队一直沦为被攻击的标靶。我想，他们委屈的心情也不见得会输给你们。如果调查结果出来之后，证明下毒者另有其人，以你黑白分明的正义感，也不会接受飞鱼队当替死鬼这种荒谬的结果，对吧？你们都听到教练说了，如果对得起自己的良心，就抬头挺胸。选手村我们是注定了，谁要是敢跟我们飞鱼队挑衅闹事，我们法院见。你们。我让飞鱼队他们4个一阶，珊珊、小蜜一阶。我们2个方便讨论飞鱼队的状况，所以住一间，你不会介意吧？我可以啊，反正我们2个2张床分开睡嘛，我才不会为这种小事介意。哎呦，早知道你这么大方，那我去跟柜台说换成1张大床的房间好了。哎，这里又不是饭店，你当我们来度假，这样就可以了啦。既然这样，让我帮你投诉。你要干嘛？大白天的。在想什么呢？天上死去的星星依旧在夜空闪亮，穿越千万年的光，陪伴
我帅到分手。And I gave you all my love, yeah. 换了你再说。哦，我让飞鱼队他们4个一阶，珊珊、小蜜一阶。我们2个方便讨论飞鱼队的状况，所以住一间，你不会介意吧？我可以啊，反正我们2个2张床分开睡嘛，我才不会为这种小事介意。嗨呦，早知道你这么大方，那我去跟柜台说换成1张大床的房间好了。哎，这里又不是饭店，你当我们来度假，这样就可以了啦。既然这样，那我帮你投资。你要干嘛？大白天的。在想什么呢？没有啊，我觉得这个时候你应该要去重训室训练飞鱼队了吧？雨蝶助教实在太残忍了，一刻都不让我休息。请你别动，就这样让我抱着你充电10分钟就好了。可是接触不良，这样要充20分钟才能充饱了。阿飞，你说的对，委屈不一定能求全，就算我们没有做错，别人也不见得会放过我们。刚刚在大厅，是马林鱼队中毒事件以来，我们飞鱼队第一次的反击。我的心里只有一个字：爽。谢谢你回来，你回来的感觉真的很好。不客气。杜教练，刚才飞鱼队那嚣张的样子你也看见了吧？你想想看，要是今天这种事情发生在你辛辛苦苦训练的银轰队上，你能忍受吗？难道你就不担心你的秘密武器雷龙成为下个被攻击的目标？那个就是银轰队的雷龙，据说他就是能让前3名重新洗牌的自由式选手。阿浪，你能 KO 他吗？嘘，我现在担心的不是那个姓雷的，万一黑教练的抵制行动成功了，飞鱼队被他会取消参赛资格。那杜小蜜就不会跟我交往。阿浪，干什么？我也希望飞鱼队可以顺利参赛，这样我们就可以痛宰那群死鱼。只要飞鱼队在选手训练村的一天，选手们被下毒的威胁就存在一天，只是不晓得谁是下个倒霉鬼。所以杜教练，我希望你也能有所行动，跟我站在同一阵线，向体育署提出抗议。抵制飞鱼队出赛，现在已经有很多教练同意参与了。不要答应，不要答应，说不要，不要答应他。黑教练，我明白你的心情，但那是你们跟飞鱼队之间的恩怨，与我们银轰队无关。老实说，我们队员也想会有大黑马之称的飞鱼队，保险网适配吗？你们还敢跟我偷懒啊？乔可欣故意放水是不是？想跟着一起被处罚是不是？只要飞鱼队没被禁赛，杜小蜜就是我的了。哎，罗珊珊，
有事情想要问你。小蜜她喜欢吃什么？意式料理、日本料理、路边摊还是烧烤？阿浪，我觉得烧烤不好，吃完一身烤肉味，会破坏气氛。好像是哦。小蜜她又不挑食，但是她特别喜欢吃牛肉面啦。牛肉面啊，阿浪，你就带他去吃冠军牛肉面，怎么样？对。那她喜欢看什么类型的电影？好啦，到底要干嘛？我在收集跟小蜜第一次正式约会的情报，不关你的事。喂，闪开！小蜜到底要不要跟你约会？要等比赛结果才知道吧。还有，我们教练要我们去集合了。珊珊，我们走。去集合啊！罗珊珊留下来就行。好了，别闹哦！谁跟你闹？闪一边去！哎，快回去练习，别来吵我们了！你烦呢！吵！阿浪，你给我打人啊！金城浪，大家都在菩萨面前发过誓，我们跟马林鱼井水不犯河水，你们说话不算话。我祝你们明天就得香港脚，市长杯比赛交出自己。珊珊，我没事啊，不要跟他们说。啊，别再打了，民工队的，他们都在那边看。刘玉安，你让我问他几个问题，不就没事？插什么嘴？刘玉安，东西不拿好，害我摔倒，怎么样？手没力啊！你这种一想当第一棒，笑死人了！在干嘛？为什么打架呢？刘玉，头抬高。阿浪，你们怎么样？是不是飞鱼队先动手了？哎，不明就里就责怪别人，原来这就是海涛鼎鼎有名黑教练的作风啊！是你们马林鱼一直找飞鱼队的女生来先动手打人，飞鱼队他们从头到尾都没有还手，我们义勇队看得清清楚楚。阿浪，他们说的是真的吗？你们实在是太让我失望了！全部给我去田径场跑10圈！这件事情要是传出去，你们马林鱼再有理，也不令人同情了，说不定还会遭到大会禁赛呢。阿飞教练和助教，我想跟你们谈一谈。照顾游戏。阿飞教练和助教，刚刚是阿浪先打人，的确是我们不对，但是我希望能跟你们打个商量，别把事情闹大，否则要是传到大会去，马林鱼可能会失去参加市长杯的资格。也是，小朋友在比赛的时候心情比较容易浮动，多一事不如。助教妈妈，和对手谈条件这种事，还是交给教练爸爸来吧。黑教练，我不想拿这件事情威胁你。要是你能够设身处地，我想现在你应该能够明白，这些日子以来飞鱼队被人掐着脖子的心情了。何况还是一件他们根本没有犯的错误。他们有没有犯错，不是你说了算，也不是你说了算。我预祝何准飞鱼队退出市长杯比赛。你不该总是给我错误的希望，害我爱上你。所以我所犯下的错都是你的错。你妈是怎么厉害的？
享受风的温差和人世的无常，一个人在蔚蓝海岸上，送走你带我看的夕阳。天上死去的星星依旧在夜空闪亮，穿越